这测试啊，有没有见过？咱们现在密闭的车厢里，看看这个多久能够把这一车服务器净化干净。兄弟们，这来三亚出差，正好是带阿张度假，怎么样？这个酒店可以吧？太阳湾，有没有出来度假过？没有。有点烫，都给你安排好了，海景房、大泳池，真假的呀？西餐、音乐会，走。哎，帮我们办个入住。没事，我来。这是我们张总。张总好。哎，张总把身份证也给一下。好，看那边，海景大套房怎么样？走，带你到房间看看啊。怎么样？太棒了。就说这个景象怎么样，张总？一会儿海滩上就站着吧。可以。我听说你们这边有个很好的泳池是吗？是的。哎，来，带我们去看看去。哇，这个泳池太夸张了吧！130米，我平时只游25米，从这头游到那头得游10分钟吧。你看那边就是海，真的是海，很漂亮。我带你去看看音乐会去。哦，大海。哎，我刚跟你说完，沉得住气。音乐会还没开始，我先带你去看看好玩的。哦，这个知道什么音响吗？你看是个什么锣，反正宝华伟界鹦鹉螺。你猜一下这个音响多少钱？10万块钱。10万块钱，这一套两个落地音箱73万。来，身上看一下，这一套就是我们S90所配备的上面的宝华伟界，这个地方是有宝华伟界这个标识。哦，这个沃尔沃就不是贴牌的，就是一开始就是和宝华伟界联合开发调教的。我们可不可以感受一下？没有问题。张总，上车，你坐后面吧，老板坐。我来给你听一段人声，看看他怎么样。这个中置绝对可以。对，是的。再听一个快点的歌，动感一点的低音。低音可以吗？好的功放是在低音的时候，你也可以把人声吐字听得很清楚。对的，是的，它解析度足够。是，好吧，谢谢您。不用客气。我带你感受一下什么叫真正的人体工程。老哥你好。你好。哎，给他讲讲。我们先看这边人体工程学上，我们收集了超过1000组的人体样本数据。我听说是适用于99%的人。是的，的各种体型。对对，你可以看到海绵的厚薄不一样，背部的肌肉不同。对，所以我们需要用不同的填充。第二个安全性能不同，我们座椅用了棚钢，这是最后的生存空间了。这个我还是明白的，就是沃尔沃的头枕，好多人会说，哎，这个为什么不可以调节，不可以拆掉？这是为安全考虑。这个可以当一个立式防滚架用，这个地方会帮你顶天立地的。哎，感受感受，试一试，很舒服，确实很舒服，承托感是很 OK 的。哇，这个舒适度很棒。带你再去看看那个他们这 Clean Zone 毒气测试，给你感受感受。毒谁啊？毒不到你。好好毒气测试开始，咱们现在密闭的车厢里，看看这个多久能够把这一车毒气净化干净。哇，浓烟已经起来了啊！现在计时了，3、4、5、6、8。他说是1分钟左右都可以把车内的空气净化掉，1分09，1分10秒，车内的空气就给你净化干净了。有没有戴过防毒面具？嗯，空气清新。来，谢谢您老师。我们回去可以拿其他的各种车型也做这样的测试，因为这方面还是很多人没有关注的。谢谢你，一会儿带你参加个音乐会。到海边了。我跟你讲，哎呦我的妈！晚上陪你到海边再走一走，一会儿看完音乐会，我带你去找一个特别好吃的海鲜市场，直接生猛海鲜给你来一套。你这几天就在这边好好度假，好好玩，张总。哇，这龙虾不小，还帮了老头肉。兄弟们，今天我带阿张来三亚最大的海鲜市场。听说这里面呢有10块钱一只的鲍鱼，100块钱一只的波士顿龙虾，还有像我手臂一样长的这个皮皮虾。走。你看那边还有卖水果的，感觉还是很好的，琳琅满目的水果。还有披萨的，对吧？听说鲍鱼10块钱一只，5块，这5块钱一只。对，哇，你看这虾好大啊！哎呦喂！哎呦，太大了。Hello， 你认识他吗？阿张。哎，你知道这个？波龙在这里啊。啊，这个波龙是多少钱一只？130，怎么了？哎呦喂！这个龙虾怎么卖的？300一斤。这个1斤多。可以，我再看看有没有其他品种。走，就你们家吧。皮皮虾有吗？7、8两，也就一只大概在200块钱左右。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个不小，来2只。OK。啊，龙虾吗？这个多少钱一只？100块了。5只啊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芒果螺，白爆炒。白爆炒。爆炒可以。坑点芒果螺，花螺。好，可以。扇贝来一点，螃蟹搞一点。我们来3只这个。走黄的给你吧。好 ，OK。3只啊，这边也3只。哇，这个颜色蛮漂亮的，有点拉力蓝的感觉。OK， 捞点虾就行了。这个来三亚实现海鲜自由，来我们算算账，打个单给你好吧。OK，
我们去加工，看看这个菜价加上加工费一共要花多少钱。OK， 谢谢啊。咱们这个绝对是海鲜盛宴啊，这边走。鲍鱼清蒸吗？算有一份。好，看一下，我们拿来椒盐。椒盐吧，两种蟹葱姜炒。我们先坐那边等你们。饿死了，菜多点点。等一会儿，你趁这个时间，我先把左下角这个华为手机领了，你也赶紧下一个，才能领苹果十四。哦，领手机啊，你别搁这画大饼。谁画大饼了？你看我这个还领了一个华为，等到时候回去给家里的老人用。现在你去左下角下载，上线实名注册，不管你是想要华为还是想要苹果，玩一会儿你就随便你挑了。那我也去下载来一个。嗯，等一会儿，菜一会儿再上。啊，谢谢。哇，这个是白灼的是吗？对，好香啊。好虾那么大一份，我来感受感受。椰子饭，谢谢姐姐。哇，怎么样？嗯，嘿，有椰香味儿，这个虾的感觉啊，这连草虾几十块钱，虾肉那么大，很 Q， 沾一下。啊，我还不，白灼的时候火候刚刚好，这是啥？哇，富贵虾，比筷子还长，它是低风糖炒法感觉。然后你看这个黄，块块大的来，里面有黄。哦，哇哦，嗯，太满足了，里面很嫩。把你的黄扒开看。嗯，好烫好烫好烫，一口下去。嗯，哇，这龙虾不小啊，这个虾黄。吃一口，哇，这虾肉太棒了！哇，你看这大一老头肉，这蟹是肉蟹啊，搞一只，鲜甜，这是海蟹里面我吃过比较好吃的蟹啊，不发表发表言论就猛吃啊，嗯，猛吃猛吃。鲍鱼，咱们这是5块钱一只，来，嗯，味道不错，鲍鱼可以，太棒了，这叫什么蟹？这个蓝蛙蟹，这有蟹膏，挑出来，哇哦。嗯，这辣炒之后像什么知道吗？像咸鸭蛋黄，这是兰花蟹汁。嗯，肉很润，很嫩，通透。吃点这个，这手机还真能领到，我的也提示发货了。你看这里还有9000可以领啊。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你现在再把我相亲夜中间这个福利码领了，还能加速升级领了9000。哦，行了，我再玩会儿。先吃，先吃。我们是想体验一下这个富贵虾，外面这个两只可能都700-800块钱，我们两只现在才300多块。这个虾也是性价比极高。我们5个人，看看今天吃海鲜多少钱。来，老板，买单，317。好，谢谢。加工费那么多，1460加上317，人均多少钱？350。350。那么大一桌海鲜，还可以。有点意犹未尽啊。打包，打包拎着下去，我带你去逛水果市场。行，可以啊，把这边水果市场直接搬回家。好，搬回家不行吗？这带阿张在外面出差，发现我们住这个酒店泳池太夸张了，我都没见过那么大的泳池。你是不是想游泳？也行。你泳衣呢？这衣服一脱，裤子一脱不行了吗？ I don't wanna know, no, no, no. 俩来个游泳比赛。你浮力大，你肯定游得快。我他妈风阻还大呢。帅哥，这个一号你知道吧？今天我的目标是3000米，他白衣服的那个姑娘，穿白大褂那个姑娘来看你。哇，漂亮！你要好好陪我一块减肥游泳，知道吧？那你没减下来，我先说了。